看来都想烦恼还不起来。哎呀，气得晚嘛就会少气一点烦嘛。我也是在微博头省钱。到了这老子去玩你，今晚他怎么又在睡门口了？快去跟接。咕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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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事了，马上回来的。走走走走，塞快点都不行，没钱买的东西嘛，快走快走。叔叔，今天我弟弟过生日，这个棒棒糖你可以给买过吗？不行，快走快走。小妹妹，这个棒棒糖叔叔送的哈，快回去拿给你弟弟。谢谢叔叔。棒棒糖十块钱哈。老板，吃啥？战斗，冲前面的队长，我们收到，别跑。穿的件啥子？耶，妹子呢？妹子在这边看不到哦。哎呦妈！哼，妖宠小姐。猴子打工回来了，出来一局。哪去？我去开房。给我回来！穿上哎！哇塞，成功！咋突然想起回来的？我是回来相亲的。你相啥子亲嘛？你是爱的皮皮，你们单身狗多得很。真的啊？我看一下呀。我们村儿的张大姐一个人好吃懒做，包人扛劲很，生怕人不要她了。就是难道哟喂，这不是我们村出了名牌的吗？怎么怕了就是爱老婆才能开启幸福生活，那些某些人简直就是晚年单身。哎呦，那啥东西哦？哦对，丢你丢啥子嘛？你不要以为长得丑就不敢骂你。我啥子？我觉得你的长相已经突破了人类的想象。哟呵，敢跟老娘吵，老娘吵架还没怕过谁？打！你还敢干？是我媳妇儿，听我狡辩，我的。嗯，明天早上把酒倒起，给他俩喝两杯。